怎么赛季末爆率这么高吗？刷第一个 boss 就给我爆双节棍了。起初我也是并没有想去刷那个双节棍，因为明眼人都能看到我身后背着把火焰刀。应粉丝要求，原本想出一期扶贫教学，但是等等，什么时候我把仓库的双节棍背出来了？原本是想去到离我最近的撤离点跑路，可是在我的必经之路竟然钻出来了一堆敌人，这边我主动出击也是到了不得不打状态了。好消息，这俩都被我打碎心了，眼疾手快打掉一个，另一个大坛子坐电梯直接跑路了，想着补掉刚刚被我打倒那个就直接撤离，没想到这小子竟然爆金了，而且离谱的是他的队友并没有逃跑，转头的功夫竟然坐电梯上来想过来背刺我们，还好拉枪及时把他打飞了，没想到竟又爆了个金，当时被金光冲昏了头脑，忘记身上带着双节棍，想都没想也直接下辐射了。前脚我才刚开了一个箱子，没注意在我们正前方竟出来了一队敌人，哎呀我他这穿的什么甲呀，打了一个弹夹才碎心，没子弹换上血盾去打远点敌人，距离不够，属实是没干过 AUG， 当时被打倒我还没想起来我身上背着把双节棍，以至于等到队友把我拯救起来，我回板状态抬着火也直接猛攻啊，气势很多，没有犹豫直接把连打逮捕了，顾不上去得吃这个金光。根据队友爆点，在我们侧面竟又来了一队敌人，还好反应及时，快速完成反打，也是有惊无险的解决了前期的战斗。下到辐射第一件事，我们就开始狂刷这个大 boss。好消息，以极快的速度打掉爆了个城。坏消息，没等我们捡到就被背刺了，一瞬之间1号就被连打逮捕。其实我孤身一人没有办法，我们只能硬着头皮打了。当我血量见底濒临死亡的时候，才意识到我的背包里还背着把双节棍呢。你没有猜错，最恐怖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我的双节棍就这样直接没了。就在我濒临崩溃准备破防下播的时候，接下来这把无意之举随手刷的一个 boss 竟然给我直接爆金了，让我想都不敢想的是 boss 竟然是双节棍。不懂就问你们有没有遇到过像我这样运气，快速得吃掉这把双节棍。我带着双节棍就非常作死的过来刷 boss 了，和上把一样，前脚我们是刚打掉 boss， 这后脚竟又来了一队敌人，同样我队友率先倒地，我又陷入了1打2局面，但是我并没有像上把那样唯唯诺诺，反而是直接踩火重拳出击。我这波突袭属实把对面打蒙圈了，还好我主动在线非常极限的1穿2，把他连打带补，这小子也直接爆金了，快速拯救起倒地的队友。周围不光敌人对面发起进攻，就连机甲也闻声而来，凭空出现机甲属实给我吓了一跳，但好在我拿的是血属性战斗神，不给机会直接把他瞬秒了。我说这机甲怎么来的这么及时，原来是过来给我送金签和撤离电话的。正所谓贪多他嚼不烂，毕竟我们身上携带巨款，不光包里有把双节棍，队友的包里更是一堆金，所以为了稳健为主，我们也直接撤离。直到撤离成功，我悬着的心也终于落下了，我双节棍也是有惊无险带出来了，好吧。哦喂。